看福喜來咧，我係 Rita 玉天，大家好，我係馬莎，你係6對客家文化人氣嘅吉祥物，你係客家嘅開口詩，對不對？今日喺節目當中呢，我係同大家來分享6對客家文化人氣有前多嘅發通，韓國呢記得第一擺我來做了人偶劇的音樂劇哦，非常嘅精彩，係有6對藝術團嘅團體來為大家做表演哈。節目當中繞牆到團長到人人，好好同大家來分享哦。莎莎來分享記得團長好。大家好，我係6對藝術團的吳雲欣團長，大家好。大家好，我係6對藝術團的演員林文琪，大家好。歡迎兩位，哇！剛剛一開場呢，看到一個詩誒，你客家詩哈，佢按到乜嘅名呢？太師兄。太師兄，大師兄來到現場哦，同大家來介紹哦。最近呢，你6對嘅文化園區有非常多嘅活動，讓大家介紹一下好嗎？最近嘅活動就係客家可以好好玩巡迴列車，第八就係帶到我哋客家藝文帶到鄉鎮去。對。其實因為講，希望嗬，喺那度嘅地方做啲接觸人哋嘅文化，嚇藝術，尤其人哋客家去推廣出去咩，嚇。我哋都有非常多精彩嘅活動哦，嚇。比如講，做乜嘅 DIY 呢，係嘛？好，我哋客家因為配合一擺八公親神嘅故事，我哋安排嘅兩種體驗，就係客家折子，像前面嗰啲，係官帽，然後配合我哋八公嘅臉譜。然後還有木片彩繪，可以變成我們的鑰匙圈，也可以變成杯墊。真正呢？對，也全部我哋做啲自家來畫，係嘛？冇錯。哦，故所呢，大家喜歡實實來報名哦，有請到嘅你哋，大家都做啲自家來套，也係講拜6禮拜全部有。我哋呢發通係日本，一般係演戲表演人偶劇，但按你體驗呢，我哋係包裝起來。變成一個巡迴列車方式，帶到鄉鎮，帶到學校。咁樣呢？哈，目前呢5、6月份啊，還有其他哪啲會表演呢？我哋5月份都好表演係睇5月12號到有去米農國小，係咁表演咧係，然後接下來係6月6號到中巴一雲國小。哇！故所大家送名做得查詢得到哦，嗬！我哋大家看到按清定一下，嗬！沒想哦，我一天愛來到6對客家文化園區來體驗一下，能夠大家奇怪，做咩2個係藝術團嘅一個團在嘅演員，對你6對嘅發通按了解呢？因為一位呢團長，同時咩係你園區嘅工作人員，知嘛？冇錯。嚇，韓國呢，你演員咩係你嘅職工哦，嗰時候唔到長期啲你6對客家文化園區來投入來服務，冇錯。幾日班呢做乜嘅會有八公親神一個音樂劇呢？也音樂劇可能係我係園區嘅工作人員，也是助理研究員啦。我會去教他查，睇老園區嘅時間。我哋看到演員就會喺八公開基八公嘅區域，呢片係觀光區域哦。然後看到民眾啊，看到也八公就會上陣。我哋呢開基八公係同譬如看到八公冇同樣，像人家講那個總圖型嘅伯公，那總圖型就會像人家墳墓那種風水地，然後民眾走到那個地方呢，都會害怕，就趕快閃躲。那我就想說，不對啊，我們伯公到處都是。你看下畫面，睇個畫到係萬人嘅，萬人歲啲嘅係啊，原來係按開基八公啊。係我哋呢園區開基八公，係啊，民眾會上也八公，你想講唔可以啊，因為來到客家莊，伊內容係八公，有一本客家人啲八公，所以我就想講，因聽了變一啲安尼八公嘅故事，本客家人啲。故所有安尼嘅想法哈，大家看到所有嘅 DIY 嘅發圖咩配合一嘅音樂劇，韓國安尼嘅吉祥物太師兄，向下來做規劃哦。嘅安尼來下個時節本大家來認識民間嘅信仰。韓國呢結合安尼嘅吉祥物，有啲係像安尼尋寶嘅遊戲，我哋呢度呢。
你做得看到大师兄，还有其他演戏地度嘅人物，会共下来做一个表演下。像我哋演戏底部有四种嘅师兄家族人偶啦，也係其中一個太師兄，然後還有啲太師姐。鳳石咧，最重要帶對一類髮，冇啲係西施妹，而且西施妹哦，粉紅色，粉紅色，白，它一啲你九九，有，我看到誒，我看到，太師姐，西施妹，還有啲西施 T， 西施 T， 有兄弟姊妹，安尼就非常嘅歡樂就做咧，古時候記啊到呢，就共下來做一個表演啊，你到底安尼做表演嘅時間要。非常希望傳達俾大家嘛嘅嘛。我哋其實啲客家文化、藝術文化挺豐富啊，有語言，有藝術，還有一些音樂，還有香港透過戲劇同樣的東西包裝進去，把語言也變成了歌詞啊放進去，然後帶到各個地方，讓人家知道有更多豐富的客家文化。係啊，跟當初其實呢，團長。佢係導演，佢係編劇，佢係舞台總監，乜嘅專業來負責，佢係兩門演員用嚟對自講變做，又係演員的舞台上而做表演呢。接下來時間有我們的團長，他要就是推動這個客家劇，然後有在招募，在志工招募，就看到這個訊息的時候，就覺得很有興趣，所以就報名進來。我們就是對人偶劇比較就是不清楚，然後也很好奇，想要來參與看看這樣的因緣機會。就按你開始咧，係唔驚辛苦？唔驚，初生之犢。就係按你嘅精神，初生之犢不畏虎哈。你喺愛做，喺愛就來做哈。我哋。文琪姐姐呢，你自家本身唔係客家人，係家都客家種來，係客家心橋，客家心橋，很強哦。客家話咩會講，客家話咩會談嚇。平常時投入客家嘅文化深度哦。有啊，有興趣，有興趣嚇。對，對你自家頭擺冇接觸過，都也係你投入客家嘅文化，你知道客家文化本樣嘅感覺。係感覺客家人咧團結嘅精神，愛親欣賞，係，還有很刻苦耐勞。真嘅哦，刻苦耐勞嘛，唔驚辛苦就做。唔驚辛苦嘿，就是我們客家的精神，我覺得還有一些的很傳統一些文化，蠻值得推崇的，所以我對客家這一塊領域，我也蠻想要投入跟了解這樣。哇，很讚哦！然後我講團長的順行行就盡量老給搶高了，係嘛？我們的團長很優秀，很棒。今日哈，你團體哈有幾多少演員？而家差唔多30咧，30位。30位哦。咁你哋平常時練習嘅時間咯？平常我哋一禮拜練習2擺，星期4、星期6帶人出來練習。嗰時候你就完全來投入去做嘅。係啊。我啲係唔係演戲嘅志工哈？主要係志工投入咧。全部都係志工，我哋對藝術團全部都係志工。我啲演戲嘅志工非常多人係嘛？錯。差唔多幾多少人？200人少。200人少哦。哦，大家親團結呢。係啊。嗰時候大家呢，睇到有一個音樂劇、人偶劇，大家去爭定而報名哈。佢講哈，真多人都會第一擺來做表演哈。先攞大家講一下，等下大家都嚟看到樣片，乜嘅有人哦衫都有啊，有人因為做嘅人偶啊，唔點用嘅行路全部都有咗嘛。係啊，我相信呢，你哋安尼做好，聽說有真好嘅回饋，一下已經開始有順利演出嚟咩？要繼續做下去，俾大家來看。等下節目當中呢，我俾大家看到哈，到底係有哪幾位人偶的角色呢？呢度嘅劇情有冇個神奇嘅片段呢？兩位係咪來為大家來唱下歌曲啊？好，將大家先聊一下，繼續轉到福氣來了。
啊，观众朋友，我刚刚看到一样片，还没知道讲，真人太人设置都会来看哈，先个听错位听听看来跳舞，北宫清晨。今日来到节目当中呢，6队艺术团嘅团长来演员2位大家来好好介绍哦，2位好。嘿，刚看到一样片哈，真人冲冲跳跳，安尼轻快乐嘅。当初也北宫清晨哦，其实当单纯嘅想法哈，希望本大家来认识延期没有清好嘅信仰啦文化咩哈。那看家下呢，呢度有青岛嘅角色哈，青发派同大家来介绍一下呀，故事到底係樣嘅，有哪度嘅角色呢？好啊，其實呀故事就係講我哋4個家族兄弟姐妹，4個人都到學表家，表家時間呢要到到學北宮山嘅到位。鄉下阿公阿婆呢，有一4個兄弟姐妹就去鄉下來參加北宮山嘅鬧熱。當中呢，阿婆有推薦講2個故事，有關於蘇北宮嘅故事，特別沙頭北宮嘅故事。講係兩個也4個兄弟姐妹穿完皮，就想講一定要去留看到客家中嘅蘇北宮天奶，還有啲沙頭北宮天奶，所以就分了2隊哦，2個路線。太師兄帶頓細時妹去河壩路線，睇河壩路線呢，讀到嘅李與金嘅夫妻。你有看到家有本人作咧？冇錯，就本荷蘭人作酒嘅，然後村民搶開了，因為作酒嘅就會犯太歲嘅，犯太災難咧，然後村民就辦那石頭啊來做提防，然後辦那當中咧，石頭為好嘅，又看到這石頭嘅顯得過像北宮，所以他家人就為從家啲石頭提防啊，變成石頭伯公嚟祭拜，然後這樣子河水就不會氾濫了。哦，我其實我看到安尼哦，我感覺吼，人真的係講曉得感恩哈，看到件事情知道哦感恩，為了真相，你就知道安尼親好。古首長有安尼北宮嘅信仰咧。冇錯冇錯。跟另外一條路線係看山嘅路線，為了看山咯。冇錯，係太史街同西史梯行嘅路線，含到燕山路線啦。然後喺山後呢，一定急幫上去嘅時間發現，樹嘅越來越大，越來越多嘅哦。然後喺看嘅當中，發現我哋嘅樹精同小樹人都好喺慶祝，講今年的森林豐收。然後也來了一個不速之客，就是日本人，就裝成那個就是比較強悍的日本人，發現那個樹很青苔，想講可以砍回去做青島的用途，就想要去砍那些個樹有樹的神明的。用了砍不下去，都會自己受傷。然後說這個樹可能是神木，然後就覺得說趕快逃離現場，然後大家就把這棵樹供為那個樹伯公來祭拜。哦，係安尼啊！呀，真嘅係有歷史嘅典故哈。有哦，其實客家中聽到蘇伯公啦、沙頭伯公，其實有典故嘅。哦，係呢。如果你看下強，我知道沒有環保嘅意味哈。我想整下人嘅太自然，錯嘛哈。好，大家看到呢度嘅角色呢，請等一下，你同大家介紹一下好唔好？好，你剛才看到蘇杭那頓天藍色的那個膚色，然後戴着斗笠的，就是那個大師兄。哦，太師兄哦。他有正義感，又喜歡運動，所以他的服裝就運動風。運動風，嘿。然後另外一張係粉色，有帶對一縷髮喺頭南方，然後太史姐。太史姐。太史姐有像媽媽個性，輕溫柔啊，對。好，各位，那個兩個主角係我哋呢西史梯，西史梯，還有西史妹，西史妹，佢哋都以運動風哈，冇錯啊，超發力安尼，對，休閒運動風，佢呢度還有加講到嘅，也係北宮咩？北宮神明咯，嗰個蘇靜，還有李與金啊，李馬係嘛？哦，嗰所有角色非常嘅豐富呢。音樂劇嗬，青春要就係音樂錯嘛。一擺呢度嘅音樂係馬上人來創作嘅。我哋第八有上嘅客家兒歌，然後前面有兩首係一個北宮山，另外一個係太地講講，也係徐全順客家歌手早期的創作啦。然後發現伊嘅音樂嘅歌詞啊，還有音樂性同埋人家擺
八公亲神的故事剧哈，亲符合啊，等于拿了用，体签的一些那个公播权拿来用。然后另外还有一堆是为了等师兄家族创作的快乐一家。快乐一家，安尼当初咩啲延期地图系主要嘅主题曲系嘛？冇错，系，伊哋西沙嘅主题曲。系啊，咁兩位來唱一下主題曲都得冇？試看咯。哎呦，試看，正常都厲害，一小段就好。禮拜啲節目當中應該講，禮拜啲天使行我來唱歌嘅哦。冇唱歌，我哋都看聲音都冇彈過。哎呀，我的第一次獻給客家電台。哇，禮拜哈。很好哦，像大家哈，不可以冇彈歌，看 N 節目就對了哈。來，唱一下。當浪的拍雲在天當，太師兄隨時地飛向天空，勇敢冒險，跨越極限，唔驚苦，唔驚難，向前衝。耶，向前衝，也有發音，咩有行音係嘛？嘿，這樣小朋友比較容易朗朗上口。哦，有呢，佢哋都嘅副歌就講客家，鄉下牽手，快樂一家愛歡喜哦。就輕快樂嘅感覺嗬。嘅團長，你一條做呀音樂劇哦，你知道你條音樂劇最大嘅特色係乜嘅？我哋嘅特色其實應用講啊，係講我哋嘅人偶吼很難站上舞台去表演，一般人會來拍照，拍咧 Q 版的。然後我哋音樂劇特色就講，看到有啲人偶，然後可以對伊哋嘅人偶劇裡邊學客家話。哦，係。還有傳承我哋客家一些咧像客家種嘅風情文化安尼啊。其實我知道八哥清晨，還有一隻非常特殊嘅，聽下家團長講咩？因為你做嘅人偶裝哈，它很重嘛，當初哦，因為聽筒出聲音，冇就會跌倒，冇就會看唔到路，安尼上衝嘅哈。不過呢度呢，年次最細嘅係29年次，而家80歲，佢很多舞台當中做嘅人偶裝哦，80歲呢？有啊，係啊。哇，安強哦！唔驚辛苦，也係講你的平常時嘅訓練就會當健康，係嘛？一人當健身，會越來越年輕，會越來越後生。80歲嚟做28歲用，係嘛？冇錯。哇，很讚哦！嗰時呢，佢哋推廣客家文化不遺餘力啊！嚇，要不然呢，我哋咩有非常多當初分享嘅橋段，做對老大家分享一條嘅嘛？其實我哋八公清晨係對4月1號開始開播，然後開始演，每一場人下都湊滿。哇！係啊，我哋睇開演嘅時候，每一場我哋都會做問卷調查，每一人講人自覺伊嘅係乜嘅橋段，每民眾嘅回饋最那個現實，我們知道。最真實的。對啊。然後底杯調查之後啊，發現哈有第5幕。還有第7幕，還有第9幕，我們一共有9幕。然後這幾幕呢，民眾最有感覺，最有感受。像第5幕就會講，頭都講緊李馬金，本人了解，本荷蘭人了解，然後村民扮沙頭人為合體變成沙頭八公的橋段。其實你睇現場會看到聲音啊，睇觀眾席開始會大叫大哭尖叫，就不要抓。有誒，看到嘅畫面。嗰時候睇家好打鬥嘅片段，很緊張，很緊張哦。很緊湊安尼哈，還有那條誒，你講第7幕，第7幕的話就有樹精跟小樹人，對，然後這個樹呢，它是有長得很好。那日本人看到很喜歡，很想把它砍回去。那樹本身有靈性，結果這日本人他就因為要砍，然後他有靈性，他因為這樣受傷就逃走了。那後來的人呢，都就稱這個樹呢為樹伯公。那到這邊的時候，演到這個橋段，他砍的時候，那小朋友真的很投入，就會說不要砍啦，不要砍啦，日本人你趕快走開。要去會教育哈。對，唔好青菜斬樹嘅哦，我們要愛護山林，好不好？係啊。嗰時候唔可以按你做戲劇哈，真的做劇真的是有教育的功能。一方面又神奇啊，自家做咩有成就感哈，本大家喜歡啊哈。我相信呢，做戲咩冇簡單，等下再來給大家分享，其實咩真辛苦哦。等下再來哦。
起來咧，節目當中呢有請到6隊藝術團，從1809年4月成軍開始呢，佢哋來做安尼嘅人偶劇哦、音樂劇，發揮上到嘅新鮮哈。其實真冇簡單呢，團長老演員來到節目當中哈，接下來就要分享啲甘苦談咯，希望團長。冇錯，成立呀藝術團已經6年咧，係啊，當中有聽到嘅故事那邊甘苦。啊，甘苦哈！你喺坐啲台下嘅導演椅來指揮、來排練哈，啊演員出啲台檔哈，真嘅那個偶穿起來哈，你真的是流汗也好，或者是無論是講身團也好，都非常用心的哈。沒錯，會辛苦嗎？真辛苦，真辛苦哦！可是不能在團長面前講。你做到有感驗嗎？有感驗，有感驗哦，做到非常的輕反應，做輕反應。雖然很辛苦，可是很開心。我非常嘅佩服的，因為呢最資深嘅哈，差唔多80歲了哈。而家哈先來看一下，團員佢哋嘅甘苦談有樣片哦，你看一下。我們當志工當了10幾年了，很不容易登上這6隊藝術團，年紀那麼大了還要錄取，我真的很高興。也很少時間在學，所以我老師的眼睛很厲害呢。你一下錯他就知道了，真的眼睛很厲害。除了他當場教導我就很高興了。沒有舞蹈細胞的我加入劇團，然後很擔心拖累團員，因為我在家隨便動一下，小朋友都笑歪了，因為真的沒有舞蹈細胞。然後我都利用晚上偷偷的練。每場戲都是直播，遇見困難的時候，我們老師都在短時間上能夠突破檢學，在快樂無壓力的狀況之下學習。能演小師妹真的很開心。那我覺得很吃力的就是戴那個小師妹的頭套，那我會克服困難。坦白說，加入藝術團對我是有療癒效果的。撫平了我小學時候對表演的傷害。但是呢，我覺得加入藝術團，腦子裡還是充滿了愛秀的細胞。所以呢，每次我們排練完以後，我都覺得心情特別的好。在家裡哈都很認真的在練習，練習完自己都覺得已經 OK 了。可是哈來到這邊哈，頭套一戴上哈，腦筋又是一片空白。又要重來，重新適應一段時間。那個袁心老師哈，看到這樣從來沒有生氣過，還是不斷的從頭練習，一直練到好為止。要跟藝術團講還有吃菜會快樂。我人生我窮樣的，唔會見人一個很燦爛的人生。雖然係安樂的，但係我們真快樂，真好啊。哇！家大家看到吼，就係6隊客家文化園區嘅優秀嘅志工朋友，佢哋咪係6隊藝術團嘅團員咯。家下看到佢哋吼，哪有80歲咯？我冇聽到呢，但係看到就哎呦發啲呢。冇錯㗎。我發覺真件吼做一件好做嘅事情吼，佢哋會對生命非常嘅有熱情，而且有療癒效果，係嘛？剛剛我聽佢哋講啊，真係真感動呢。但係講。迄個啲木卡練吼，本身嘅看到真係笑歪嚟樣，跟我去按不呀一個偷偷嘅練，無論樣我就係練本幾好，係嘛？係啊。有冇本幾在整咩啊？你咩？係啊。你這個練嘅時間有讀到嘛？該知道挺困難嘅地方。一開始的時候戴那個偶頭下去，真的是腦筋一片空白。用哎。對，因為那個空間還有那個視覺，眼睛的話是看不太到的。然後一戴上去，你真的東南西北都分不清楚，然後常常會想裝。對對。你負擔係嘛？對對對對對。所以這個是你要去適應，不斷的適應。所以我們每次在練習的時候，就是要戴那個偶頭，然後就是人偶頭，然後下去一直練習，去適應它，然後調整自己的那個心境，這樣子。係啊，對。剛剛我發覺看呀，大家會互相探索哈，戴這個偶頭的時候，好，韓國人喺行業這個走這個定位的時候，大家就會肯定，對，啊，你感情真係會親厚呢。係啊，互助啊。對，在這個團隊就會養成一種互助的精神，大家就好像是一家人。對。咁要讀到人講啊，我今日真開我冇做誒。
我记唔好，我冇做咧，很排斥。刚才狄杜云颖讲到怕这个扰乱其他的团员，是吗？不会，我发现我们团员很棒哎，大家都有不屈不挠的精神哎，遇到困难不会怕，就会想办法克服。对，要鼓励哈，真的，系啊，团长家永远安弄你，线都劲很危险哦，木足很好哦，很佩服我们云溪团长啊。所以他们讲我的眼睛会杀人。哎呦，很会选角，跟当时吼一出来做安尼，有安尼嘅想法吼，一天冇简单，系嘛？你从日子工地度来睇。真嘅嗱，子工記得好有時間、有熱情、吼有心愛來做。唔過我看有啲真嘅我愛係阿公阿婆嘅，年歲又較大啲嘅，咁唔用來用人來成功呢？其實我哋六隊藝術團普遍年紀59歲啦，還好上啦，中壯年。對對對，然後年從70張開始，自胎就80歲，有好幾個。近80哎，哇！所以也都年纪吼稍长，他们又不是科班，其实也很难处，不是科班又不会舞蹈细胞，所以我哋上青斗粉法律必定突破啊，所以就会上一个也都会舞蹈口诀啦，走位口诀啦，走几步要停啊，或是在地上画一些地标啦，让他们去看。不然他们的心理障碍，其实偶带上去会有心理障碍，因为看唔到咩，还个清楚咩，不说要探索佢哋克服困难哈。比如讲有乜嘅口诀？像跳舞，离马景出来跳舞，我提点讲跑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然后在正面朝哪里，背面朝哪里，就把这个口诀写给他们。然后他们背口诀好了，不然他们要背那个节奏背不起来。哦，繼續聽書講專業卡一家練嘅時間，你講跑，要跑幾步，要行到哪？對。哦，我發覺你哋真嘅輕用型。冇錯。嗰時候咁樣遇到乜嘅困難，本唔知道講，哎呀，我安尼做吼，唔知要練到哪時，敢有？有，其實真嘅糖豆一等不是为了私底下同来分享，为了我们变成那个州里面的老鼠屎他们花很多的精神，连开车也在听，也在学，然后在工作做田里工作，爬在树上哦，他也在练习跳舞，从树上掉下来啊，真劲哦！对啊，所以我想讲，一定爱用心，爱唔可比人太压力，所以一定拢讲爱唔不凶，但是我会找很多方法，带等去看陪你演出，冇带等去上心灵的课程，必然有一些勇气，能够站上舞台。哇，很赞哦！古上我家聽到幾多講，無論係家人藝術團來舞台當做戲哦，就算辛苦，唔過很值得，能夠本自家吃到那種表演欲又能夠再一次被實現了，好像夢想達成安尼嘅感覺哈。我非常期待呢，接下來安尼嘅北港5清晨有青島嘅演出，好啦，大家分享一下好不好？我哋接下來5月份還有一個5月28，6月份還有6月11號。點解呢？聽我哋6隊客家文化演劇嘅藝術團嘅演藝廳裏邊演出。哇！清站嘅演藝廳有請大家共下來欣賞哈。唔知道情況啊？小師妹啲奶，大師兄啲奶，蘇景啲奶哈，還個坐啲台下嘅討演哈，唔係做得去老嘅阿叔講辛苦咧，動站哈，睇完寫字共下來哦哈。我相信最近呢，無論係音樂劇，韓國呢演劇有青島發通，我有請大家參嘛。冇錯，像3號嚟就係端午節會到誒，端午節我哋5月27到5月29號有路上行舟的體驗活動，還有立蛋。還有做那個香包，還有做那個零錢包。哇！對對對，也就係5月節，除咗實種嘅以外呢，聽說我嚟到演劇即家來做 DIY。爸爸媽媽同細爺強下來做，安尼真好喎。冇錯。好，我相信安尼客家文化經推廣下去啊，你哋咩有啲心得哦。演劇咩有未來嘅目標錯嘛？冇錯，我哋未來嘅目標就想講。不斷的去創新，創發新的人偶劇，
然后把客家的故事包装在故事里面，然后也希望吸收更多心血，然后参与我们的这个演出，然后把我们这个剧啊变成园区的定目剧。哇，很赞哦！第一哈，我想要请演员代表阮去姐姐，同大家咩对团长讲感谢嘅话，也系分享大家来看嘅话，好吗？首先我很感谢我们的云溪团长，他真的很有勇气带领我们这一队，不只是千岁团，而且还是一个非专业的演员，然后真的很有勇气带领我们。那其实在演戏的过程当中，就会常常因为紧张而出错。那我们的云溪团长呢，他非常有智慧，他很温柔，他绝对不会用骂的，也不会，他真的，然后他只会用眼神杀你。对，然后只要一个眼神过来，我们就知道了。这叫做默契。默契，对。今年呢，一句话送本所有嘅演员好吗？其实爱青港通一代，他们的演出全部都是无私的奉献，没有领薪的哦，都是就是把他们时间给我们那个园区，然后给大家。也感谢他们啊，真的，真的。今日非常嘅感动，不过你精神推荐问大家，感谢两位，希望大家嘅收看，等下天天先上来做运动了，上来了。